帕格，一团长到，带上一连人，跟我上阵地。别做，太危险。少废话！就算金占卫不要，也要把猛虎连的战士们接回来。是。 啊！
我说他们游击队不靠谱吧？都这么久了，政委，要不别等了，反正游击队也就是个战力补充，苏梅他们在不在都没什么多大关系。就是，政委，要不咱还是老规矩，先开着，等苏梅他们游击队回来，给他们传个话就得了，是不是啊？是，我觉得可以啊。苏梅他们平时啊，压根就没有开会的习惯，兴许啊，他们今天压根就不知道开会的事儿。谁说我们没有开会的习惯？从现在起，支队的会议，我们游击队一次也不会缺席的。人到齐了，陈政委，开会吧。苏梅同志，我们是军人，军人就要有军人的纪律。如果你下次再迟到，我就取消你开会的资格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迟到了。天不亮我就出发了，怎么还能算我迟到？我问你，你用什么来判断时间？太阳和树的影子。那可不行。如果我跟你约好1个小时之后行动，你也去看太阳的影子吗？那怎么办？用表。表？从哪儿弄到？当然是从日本人那儿缴获的。哼，我就知道，支队什么都不放。支队现在还没有这个能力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不过我可是听说，你打胜仗了，是不是？打胜仗了。陈政委，你也听说了？当然了，说说，有什么收获？是啊，说一下。就是好吧，就是缴获了10几条枪。10几条枪。陈政委，咱们可是说好了的，这么多呀！以后我们游击队缴获的武器我们自己收着，你可不能说话不算数啊！你放心，我说过的话一定算数。不过我有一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你得跟大伙儿说一下你的战斗经验。大伙儿都知道，你的部队除了鸟枪、弓箭、长矛，再有就是大刀。你用这些冷兵器就消灭了鬼子1个支队，可不简单呐。是啊，这不简单。就是啊，跟我们说说吧啊，跟我们说说呀，就是啊，说说吧，说一下吧。好，那我就说说。陈政委说的没错，要是单靠我们那些武器打鬼子肯定是不行的，所以动手之前，我先去抢了几支枪。抢枪？抢枪？你从哪儿抢的枪？从国民党的溃兵手里啊。好，那也抢。我说，那可是友军呐。什么友军敌军啊？反正枪在他们手里也是废铁，为什么不能给我们用，让我们来打鬼子呢？苏梅同志，下回可不许了啊！参谋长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委员长有令，放弃淞沪，退守南京。放弃淞沪？参谋长，这淞沪一旦失守，我国府重地南京将暴露在日本人的炮弹之下。再这么退下去的话，南京、武汉都将危若累卵啊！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？这是委员长的命令。下一步要怎么抗战，不是你我该考虑的事情。可是您不是还说吗？党国决心誓与日军血战到底吗？此一时彼一时，我们当军人就要服从命令。就算你叔叔肖长官，他也必须遵守，这是军人的天职。淞沪会战爆发以来，蒋介石一方面对进犯的日军展开顽强抵抗，另一方面，他在国际上也反复周旋，他希望英、法、美等国给予日军制裁，制止其进犯中国的行为。可是根据组织上的情报，蒋介石的努力已经陷入困境。英法已经明确表示不参与此事，美国也只是给予道义上的支持，所以这就意味着蒋介石的努力已经失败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国民党很有可能放弃淞沪，所以组织上指示我们
要全面做好备战工作，积极建立敌后抗日武装，随时面临淞沪沦陷后可能发生的突发情况。驱逐倭寇，说到底，还是要靠我们自己。一旦正面战场上的国民党军失败，我们就要作为保土抗敌的中坚力量。所以从现在起，我希望大家随时准备战斗。好，我们时刻准备。是啊，随时待命。好，时刻准备这一天了。对。这里已经安全了，休息一会儿吧。啊，原地休息。有什么话就说。为什么弃守？是命令。命令。弟兄们苦守了3个月，百万大军折损了1/3，才把日军挡在淞沪之外。难道一句弃守，就让兄弟们的血白流了？我也不想这样。我洪某人戎马多年，绝不是贪生怕死之辈。但是，军令如山，狗屁军令！弃守就等于卖国，我都不敢想象怎么面对淞沪的百姓。淞沪一战，我军死守3月，可也已经是强弩之末了，在人力财力上已经到了极限。你看看这些士兵，再打下去，结果和现在没什么不同。所以蒋委员长下令退守，或许另有筹谋吧。可我们这一退，我们失守淞沪的决心就散了。只要活着，我们就会有希望。淞沪一战，我们坚守了3个多月，这与我得械时的努力密不可分。就算是弃守，只要保证我得械时的实力，我们还会有希望。